我现在发现是不是有点晚了？其实没关系，遗憾是常态，对吧？你不能听我把话说完吗？我们没什么可说的。你是无言的亲亲亲侵袭我心，仍宁愿亲口讲你泪的哥，再我拿两瓶啤酒呗。好嘞。赶紧放着啊。哎，对了，哥，你觉得什么是爱情？什么是爱情？爱情就是挣点小钱，完事儿有空陪你嫂子出去玩一玩，这就是爱情。这么寂寞的恋爱算什么？用你指尖缠我，用热吻逃避我。亲亲亲，侵袭我心。